我们临床上常见的错误姿势就是会有个圆肩加上驼背加上乌龟脖的姿势，从侧面看的话就是呈现这样的姿势。好，那今天我们要做到一个姿势矫正的部分的话，我们就想象我们的后面有一道墙。好，我们靠到墙上的时候，首先请先把肩膀打开，做一个肩胛后缩的动作，然后我们的脖子还在前面嘛，好，我们让我们这颗头平平的向后收，让我们的后脑勺也贴到那个墙面上。好，所以我们肩胛后收加上平平的收下巴，后脑勺贴在墙壁上，这就是一个正确的姿势。好，我们颈椎的伸展运动的部分的话，主要是我们的姿势会比较容易有乌龟脖的姿势跑掉嘛。脖子前倾的时候，我们头为了要看前面，我们头会再折回来，所以我们后面这个枕下肌群就很容易会产生一个紧绷的状态。那在这种情况下，我们要去伸展它的话，首先请帮我把姿势先坐挺起来，然后帮我做一个收下巴的动作。好，在这个姿势下，我们把两只手交叉放到我们的后脑勺的上方。好，手肘可以微微向前。那我们再确认一下，我们有没有把头回到正确的位置，做一个收下巴的动作之后，用手把你的头卷下去。这时候我们要伸展的地方就是在我们的颈部后侧，那个枕下肌群的部分。好，觉得稍微紧绷的部分，帮我停留十秒钟，我们再慢慢回到原来的位置。那一回合帮我重复个十次，一天做个2到3回合，就可以放松我们的枕下肌群了。好，接下来我们要伸展的肌肉是我们颈椎前侧的肌肉，主要也是因为我们的姿势常常这样跑掉，所以前侧的肌群比较容易产生紧绷的状态。所以我们在这个姿势下呢，我们一样先回到正确的坐姿，帮我要拉的那一只手，要拉的那一侧的手先固定在椅子下方抓住。好，这时候帮我们把头转向我们要拉的那一侧，再用另外一只手来到这个额头的侧边。好，在这个姿势下做一个侧拉的动作。好，这时候如果我们肩膀有固定好，头有拉的时候，我们会觉得紧绷的位置在比较是前面这个斜角肌的部分。好，那这也是比较容易会造成我们手麻的一些肌肉筋膜的部分。那我们停十秒钟之后再慢慢回来，再一次转向同侧来侧拉，停留十秒钟再慢慢回来。好，这就是我们颈椎前侧的伸展。好，接下来我们要讲的是颈椎的核心肌群的训练。好，那主要就是我们的姿势常常会有乌龟脖的姿势会跑掉。好，从侧面看就是这样子的一个颈椎前倾的动作。那我们需要靠什么样的力量把它拉回来呢？就是颈椎核心肌群。那我们在训练的方式的部分的话，就是帮我利用这个弹力带。好，我们把它稍微放在我们的后脑勺的上方一点点的位置，然后两只手向前拉。不用拉太紧，你就拉到稍微有一点点张力的位置。而我们脖子还在前面嘛，对不对？所以这时候我们要做的动作就是再做一个颈椎平行后缩的动作。这时候就会训练到我们的颈椎核心肌群。那大概帮我停留到6到10秒钟，再慢慢的放掉。好，再一次哦，颈椎后收。好，这时候也要帮我注意一下有没有驼背啊、圆肩这个动作。如果可以的话，就是把这些动作都一起矫正。好，这就是我们颈椎核心肌群的训练方式。好，我们还有一个很实用的一个颈椎核心的训练方式，我们回家可以利用我们的这个记忆枕或是一般的乳胶枕都可以。那我们睡在枕头上的时候，我们在做一个动作就可以训练到我们的颈椎核心肌群，那就是我们在平行我们的床面啊，或是地面的时候，将我们这颗头平行的下压，尽量把它压到底，这时候其实就跟弹力带一样，我们有个阻力的感觉，停留个6到10秒钟，再慢慢放松，让记忆枕把你的头推上来休息一下。再做第二次平移下收，训练我们的颈椎核心肌群，停留6到10秒钟，再
慢慢的放松。好，那不要做成这样子哦，这样子后仰，其实你训练到肌肉就不是我们的颈椎核心肌群的。好，我们颈椎的神经的部分的话，有三条可以做神经松动术的部分。那第一条的话是正中神经，是从我们的颈椎前侧走到我们的胸廓出口的部分，一直穿到我们的腕隧道的部分，到我们大拇指前三指的这个手指头的部分。会麻的话，我们就可以做正中神经的伸展。好，那我们做正中神经的伸展的话，就是把它摆在90度，抬高90度的姿势下，手肘也弯曲90度，手指头帮我伸直，那我们要把手指头往后扳的时候，再往后转，做一个极致的伸展，往后拉。这时候如果觉得手有一点点麻麻的，那就表示我们有伸展到它。如果还没有麻，我们就再把头再做一个对侧的伸展啊、哦，这个时候可能就会觉得有点麻麻的。那我们不用停留太久，神经松动术大概帮我停留1到2秒钟，我们就可以回来。再一次哦，拉开。那一回就帮我做个15下，哦，也不用做太多。那第二条神经的部分的话，叫做桡神经。桡神经的出口是从我们这边过来，好，就绕到我们的后面，走我们的大拇指侧。所以有些人大拇指这边会比较容易麻的话，哦，就是桡神经的部分。那我们伸展的部分的话，松动的部分的话，就是把它握拳。好，这时候帮我摆一个类似像叉腰的姿势。好，我们在这个姿势下把它往外伸展出去，往后，拳头再帮我往后勾。那也是会觉得，哎，这一侧有点麻麻的感觉，也是1到2秒就回来叉腰，再次转出去。好，如果搭配头的动作就是这样子。好，那第三条的部分的话，就是我们的尺神经。尺神经走的部分一样，从颈椎出来，绕过我们的胸廓出口，再绕到我们的这个小指头这一侧。所以有些人是麻在比较小指头的部分，哦，那我们松动的部分的话，就是帮我做一个端盘子的动作。好，这个盘子必须要平哦，不要这样倾倒哦，哈。那在这个姿势下，帮我把盘子往后转，转。好，再把你的小指头贴到你的耳朵上去。好，这时候如果会觉得麻的部分，就会比较在小指这一侧。那我们再加上头的动作。好，回来，再次贴上去。来，我们可以重复个15下，这就是尺神经的神经松动术。好，那这三个动作就是我们的颈椎神经的放松术。